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视频。双世宠妃二正在腾讯视频播出。对于这部剧来说，小伙伴们最关注的莫过于坦诚夫妇什么时候能够合体了。可是在现如今该剧更新出来的故事情节里面，能够让曲小檀和穆连城组成坦诚夫妇的必要条件全都不够，并且还出来了很多的捣乱分子。第一个捣乱分子就是编剧大大。编剧大大让穆连城遇到的这个曲小檀没有了上一部当中的所有记忆，也并不认识穆连城是谁。二号捣乱分子就是猎魂者夫妇，虽然这两个猎魂者是不是真正的夫妻小编不知道，但是小编认为这俩人真的是配的一脸，就是这两个人让莫连城将曲小檀留在现在的计划落空。俩人通过了大海当中的时空裂缝来到了东岳，这个东岳其实是莫连城长大的那个东岳的平行时空，因为这里还有另一个莫连城的存在，这个古代的莫连城就是捣乱分子三号。古代的莫连城也在和曲小檀的相处中爱上了曲小檀，所以现代莫连城易容成的刘商只要一接近曲小檀，古代莫连城这个亚洲刺王就会出现。捣乱分子四号这个时候也出现了，这个捣乱分子就是莫一怀。上一部里面莫一怀娶了曲盼儿，曲小檀嫁给了莫连城，但是在这一部当中曲小檀成了八王府的丫鬟，而莫一怀也没有娶曲盼儿，两个男未婚女未嫁的人走到一起当然是非常有可能的，所以两个莫连城决定一致对外，公开对抗莫一怀。可是莫一怀也有自己的办法对抗莫连城，他加入了独孤皇贵妃的阵营，在独孤皇贵妃的怂恿下发起了兵变，包围了皇宫，困住了东岳的皇帝。此时莫连城和刘商连忙赶到皇宫当中，但是没有想到莫一怀会和韦将军联手。刘商本来就因为穿越产生的禁区反应非常虚弱，所以根本无力联合起莫连城对抗韦将军和莫一怀。这场战斗以莫连城和刘商双双重伤告终。本来为了两个莫连城能够安然无恙，刘千水打算让两个莫连城合体的，可是这次合体竟然失败了，并且还导致了两个莫连城同时消失了。为此曲小檀伤心过度，入了魔。此时曲小檀眼里这些在东岳发起战乱的人都是害死了刘商和莫连城的凶手，所以曲小檀发誓要毁灭东岳。不知道现在还有谁能够让当初天真可爱的曲小檀回来呢？好了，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吧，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啦。